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好久不见！春节就要到了，我们三个准备了好多祝福送给大家呢，而且每个祝福里面都暗藏玄机。那么谁先来呢？那腿最长的我先来，祝观众所有粉丝朋友们天天开心。祝满天下的女孩嫁一个好男孩，两小口永远在一块。我祝满天下的小孩聪明胜过。我祝大家2016财源滚滚。我祝尊敬的姑奶奶36转的比赛，气不喘面容不改。我祝三叔公的买卖生新年新气象。